现在来看看，这是那个美国人的屋顶。它屋顶呢，这个叫 shingle， 它这个每一片呢，差不多有4尺 ，4 feet， 4尺长。然后呢，它比如这一片呢，它其实到这里来，它往下走到这里来。所以每一个钉子钉下去呢，比如说这边有个钉子，这边有个钉子，好，接着看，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个钉子？有没有看到这个钉子 ？OK， 这个钉子呢，要钉下去呢，它会钉3片，1片、2片，2片而已。会钉2片，对，会钉到2片，这一片跟下一片，那可是这个钉子呢，很多人都做错。这个房子不错，这么久了，它还没有坏，因为它这个 material， 我都常常跟他们讲，这个材料呢是20年、30年了，所以应该是不会坏。那可是钉错了，像这个，就是说这个斜度了。像这个斜度这样子那普通的房子呢，在这区域呢，这个钉子呢要钉在这个的上面1英尺以上，1英尺以上。那这样水呢，或是风在吹的时候，这有时候上来才不会进去。那还有呢，还一点呢，这个然后这个钉子呢。如果说要钉在这里的话，你看这里是有一个空隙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底下也有一片嘛，对不对？底下也有一片，这一片就从这边过来，然后中间这里可以有水，可是你钉子要钉下面这一片的时候呢，要离开这个 gap， 要6寸。他说他们算得很精准了，是5/5的寸就是说从这里到这里，然后从这里到这里要1寸以上，这里到这里要快要6寸，所以我讲说1寸6寸这样子。那有很多的墨西哥人呢，因为他们也没有受什么教育，所以说他们就学徒那不晓得这些原理这水啦、风啦，人家这个公司呢是有科学家创造出来的那他们就钉得很快，嘣嘣嘣嘣嘣嘣所以说他们就没有follow那个线那有时候这个 roof material， 他们就这个就是 shingle 的 material， 对不对？这样子 ，OK， 这样子。那这样子进去，不，这是背面 ，OK， 这是正面。好，那你看，来介绍美国包租公帮你介绍，所以是有东西的，有经验的，对不对？像这一片这边要把它放进去，对不对？那要把钉子拔出来，把那个旧的拿出来，旧的拿出来。刚才讲没讲完，这个我已经拿1颗了，所以这一片要拿出来呢，这个钉子要拿出来。那钉子拿出来，这容易破，所以说你要用这种工具呢，伸到底下去，不要直接从这边拿，这样会拿破。从这边底下去，把它压上来，然后再从这边有空隙以后，在这个尖尖的可以进去，把它钉子拿出来，那这一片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好就像这个钉子一样，有没有看到这个钉子它钉的地方呢，这盖下来，下一片盖下来，这边你看，这一片到这边就有6寸嘛，对不对？以上至少要6寸。那这样这水才会灌进去所以这个钉子呢，通常不是那个不生锈的，会生锈的你有没有看到这个钉子是生锈的，表示有水已经进来了所以钉的好不好就看这个，你看这一根就没有生锈所以水还没有进去，对不对
那这个刚才讲的就是这样子。那这个Roof Company 它有时候就这样想了，你钉子钉在这个范围就可以了啊。可是你有时候放进去的时候呢，没有把它放好，然后上面那一片只到这里而已啊，你钉在这里，那当然不会超过1寸啊。有没有听懂？就是上面再盖一片的时候，盖在这里的话，那你钉在这里还可以，对不对？你钉在这里就少了不到1寸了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刮风了怎么样呢？时间久了以后，那就把这个掀起来啊，对吧？现在这个是破了，风都把它掀破了，对不对？那水就会进来，对，就进来的机会就很大啊。那还很不容易进去啊，从钉子进去啊，有的没有。哦，那像这个看钉子就知道这是手工钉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比较精准一点，所以做路虎很不容易。好，就介绍到这里吧。反正这个要1寸，然后从旁边过来要6寸，1寸6寸，大概这样。斜度越大越小没关系，斜度如果很大的话，哈，你钉在外面水都进不去了，因为水不会留在那里。有没有听懂？好，就这样，谢谢各位哦。拜拜。